迎收看我的影片，我是贝特尼。因为很久没有拍影片了，不知道要说什么，还是快来看这些，哪些是会慢回弹，哪些是不会慢回弹的软软们吧。好啦，以上的介绍呢就是新入手的哦。那接下来的呢就是旧货，就是之前卖剩下的，然后最后一扇呢是二手的。